今天又是好日子，仔细，我为什么今天这么高兴呢？今天呢，我媳妇儿突然间回来，上广州走40天，今天回来了，我一直在家等她呢。结婚第二天她就出差了，哎呀，心情特别的激动。就，哎，哎，谁？我。媳妇儿，我可想你了都。领地报，你给我吓一跳都。能不能不闹啊？我瞅这么两天就吓你一跳啊。啊？咋的？不是，你这么一报，我就感觉幸福来得太早了，有点。你还能行不？我走这么两天，你这幸福来的就这么快，我要走个年八的，抱你一下，你还驾崩了你。我愿意让你崩死我。别闹！干啥呀？媳妇，那个你走这么长时间，我可想咱俩奔一个呀。奔什么奔啊？人家才下车，满脸都是灰，我得洗洗脸去。媳妇，我给你洗呗。别洗，闹！哎，这是个腰啊？谁呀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带回来的啊？没有。四哥，你知道我来特意给我留门呢？你谁呀你？后院老傅家那个。后院？你去一边，那后院是广场。哎呀，后院。四哥，你这记性，咱俩从小不一个铺的吗？想起来了？谁呀？老傅。啊，傅老歪。想起来了吗，四哥？你嘴要不歪，我还想不起来呢。这都多少年没见了？四哥，你怎么能把我忘了呢？啊！但你把我忘，这辈子我都忘不了你呀、啊。怎么说呢？那我不小时候给你老钉头那猫驴子啊，驴尾巴绑个小鞭吗？拿打火机点着了，叭，猫驴蹦丢了。完，人不说咱俩长得像吗？你老钉头赖你蹦的，给你抓下来，我不跑了吗，四哥？哎呀，那猫驴跑是你给蹦丢的？那我蹦的是。哎呀，那样了，那老钉头可给我揍屁了那回呀、啊！四哥说句心里话，我早就想回来报答你。那你怎么才来呢？那什么，四哥，你忘了，我从小还怕老钉头子啊。老钉头小时候嘎嘎老弹我脑瓜崩啊。哎，我是坐病了嘛。我前两天回来，我听说他去世，就这么的，我才敢浮出水面。四哥啊，这谁呀、啊？这我忘给你介绍了，这个是我们从小长大的傅老歪，这是你嫂子啊。你来四哥啊，四哥怎么的？这也是二婚呢？没呗。因为我跟你嫂子俩是女，咋的了？你结过婚呢？不是你老你瞎说什么？这是我的原配，你瞎说啥呀你？四哥，那不是你原配不小芳吗？哪个小芳啊？你看你跟你嫂子脸都怎么变色了？四哥，要是你这记性，咱小时候上学的时候一起玩那小芳，你不说非她不娶吗？我寻你跟小芳要结婚了呢、我明白了，他说的就是我们一小前父。在一起玩那小芳，过家门俺俩是结婚了。你也瞎说，给你嫂子吓一跳。你这那什么嫂子，我见你俩非常激动，我不是那意思啊，你别误会啊，千万别误会。我那意思啥、啊，嫂子，你比小芳漂亮多了。啊，嫂子，哎呀，哥，嫂子，那怎么的，知道我来给我整这么多菜呢？不是，你哥知道我今儿个回来，特意给我做的吗？那什么，那嫂子你吃了吗？我还没来得及吃呢，才进屋。那我也没吃呢。你也没吃呢。那什么，来吧，哥，你坐这儿，嫂子你坐这儿，来，别客气，一起吃，坐，啊，坐哥，嫂子你坐，一起吃，不用客气啊。你听我说啊，那个什么，这也不是给你说心里话，你嫂子她走40多天，搁广州回来的，我俩的结婚第二天她就出差了，刚回来。哎呀，嫂子，你太让我感动了。嫂子，你是不是知道我来特意从广州赶回来的？嫂子，你这么的，我初次来，哥、嫂子，我敬你俩一杯，你俩随意，我干了。哎呀，那什么，嫂子，说句心里话啊，那吃菜，不用瞅我，你说你长这么漂亮，你嫁给我哥白瞎了啊！哎呀，不是啊，我那意思我哥顾家、嫂子，我说句心里话，就你俩这感情，最近的2-3年肯定不再离婚的啊。那
又激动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意思你跟我哥感情好，这辈子不再分开的啊！祝你俩幸福啊，白头到老。嫂子，必挑你，兄弟罚一杯。哦。那什么，吃饭吃不用愁，我不用客气。老四啊，咋的？你这不扯呢吗？你老给你兄弟倒啥酒啊？不是我没倒，这不自个倒呢吗？这是我多少倒了呀？你老周周的，一会儿喝多了卡呢。你看我没倒，你看你老，你看这都几点了，谁陪你呀？哎呀，嫂子，那时候你不能这么说我哥。不是、啊，你听我说，兄弟，他是怎么着？这不是你听我说啊、你嫂子说我一来起来就没有身份，就看不出眉眼高低。他说我这是。他说我呢，就别老说，人家兄弟这老远来看我，你老那么说一个。嫂子，你那么也不行啊？你咋能这么说我哥呀？我哥不是人呐！嫂子，你是不是生我哥气了？别生他气，兄弟替我哥给你赔礼，我再罚一杯。干！吃菜。兄弟，你听我说啊，我是怎么回事呢？怎么着？你嫂子是不搁广州刚回来吗？俺俩也刚见面，可以说是，就是我说那意思就是，今天就喝酒，咱改天，咱们就是嫂子。我还没来得及洗脸呢，你说你老陪喝啥呀？喝的。哥，这还几点？咱俩唠一会儿。那我嫂困，我嫂先睡呗。咱俩唠。不是我说那意思，你没听懂啊？我说是他刚回来，我就是没听懂小别胜新婚这事儿，你懂不懂？啊，明白了，点我你说，是不是挑理了？因为姐夫我没来上是吧？嫂子别挑理，哥你也别挑理，我再干一杯。二嫂子千万别挑理。你找不明白你嫂子，你干啥呀？你不用做菜了，这菜都挺硬了，实在不行不拍黄瓜。哥，咱俩喝。哥，你是真不明白是假不明白？啥呢哥？我说你嫂子刚回来，挺累的，这走一天挺累，她要休息，给喝酒哪天再喝还不行吗？啊，哥，那你要这么说，我不找明白了吗？点我你说，我耽误你俩休息了，是不是这意思？那哥，那什么，这么的，我走了，你俩早点休息，再见，哥。哦，呀，酒里喝，那你早点休息啊、哦。这小子来蹭酒来了是咋的？走了。走了。你这兄弟也太能喝了，你说吓人不？我还以为今晚他不走，在这住呢，我都怪累的了。累那什么，咱俩还没洗脸呢。哎，哥，那洗脸咋不关门呢？不是你这小子，你咋阴魂不散了？是咋的呢？你过来，过来，怎么的呀？我有事儿，光顾喝酒，光顾唠嗑了。你说正事儿给忘了。嗯，你跟我嫂子不结婚了吗？嗯，我不没回来吗？嗯嗯，那什么，我必咱哥俩这关系这么好，哥，我必须给你补个大礼，我给你扔100块钱。啊，哥，拿吧，哥，我走了，哥，好好休息啊。嗯，哥，给你把拿回去，哥，怎么还急了呢？怎么的？那什么，谢谢大家。